当时的南投强震，有网友拍下了山崩的震撼画面，大家都印象深刻。而现在这个拍摄者是谁？大家知道喽，这竟然是一名在台中逢甲商圈有名的水煎包正妹，连线记者叶怡莹。之前呢，这个平面媒体有在头版602的强震的时候，看出了一张南投信义乡山崩的震撼画面哦。那么其实呢，这位拍摄者就是画面中所看到的这一位正妹哦。那么可以看到，这位正妹哦，相当熟练的来这个制作这个蒸煎包哦。不过呢，他其实还有另外一个身份呢，就是台中逢甲非常有名的煎包妹。那么他说呢，他地震当时的时候啊，他原本是要到朋友家来做客。那么地震发生的时候，他因为非常害怕，所有人都跑到外面去，没想到呢，他就看到前面的山头哦，不断的晃动，而且还轰轰作响，上下左右的摇动，让他吓坏了。不过他还是拿起手机来拍下画面，上传脸书。我们听一下他的访问。我非常的害怕，因为不止那座山，就是那周围全部的山都是这样，所以就会觉得很怕会被困在那边，因为全部都是这样。好，那么这一位正妹呢，就叫蔡爱卓。那么家里呢是经营这个生煎包的连锁店。那么她之前呢，其实是在百货公司哦，当了5年的柜姐。不过因为3年前呢父亲过世的关系哦，她担心啊妈妈一个人忙不过来，因此呢就辞职回到店里面来帮忙哦。不过她也说，制作这个生煎包，其实呢做吃的真的是非常的辛苦，因为像是冬天啊包这个馅料的时候呢，菜呀就是非常的冰，因此就会不小心冻伤。那么炉子呢，夏天的时候啊，炉子会非常的热，也不小心会来烫伤啊。不过可以看到他现在呢动作相当的熟练，而且客人也是相当的多，因为网友呢有帮他 po 了一张照片，还封他为煎包妹哦，让他意外的爆红。不过现在呢，因为这个山崩照呢也让他意外的走红，让他真的是受宠若惊哦，生意真的是非常多人慕名而来哦。不过呢他也非常开心哦，可以跟客人来互动，还说呢做吃的其实呢还是非常幸福的。以上就是现场的最新情况。好，我们透过画面哦，看到了这拍摄的人呢，竟然是正妹煎包妹，现在也引起话题。